股市梦想家带你当赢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孟晨，欢迎收看股市梦想家的节目。那今天哦，整个加权股价指数哦，蛮有趣的啦，大涨了103点哦。当然，昨天晚上有在关注这个联准会的这个利率决策会议的话，你会觉得非常的恐慌，对不对？包括道琼指数哦，一度开高上来，好像看起来要创新高了，对不对？就没想到，棒！联准会啊，公布利率决策会议，最终收跌了530点哦。包括纳斯达克啊、费城半导体啊，都是那种直线下杀的走势。结果呢，大家可能哦，都会觉得说，哇，今天台股应该要跌的，就没想到它反而是怎样？它反而是开低走高，收在最高点哦。这就是现在台股最有趣的地方，你会觉得它好像跟美国股市反着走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如果以长期的角度来看，它最终还是会跟怎样美国股市的方向它是一致的。所以我们在操作上来讲的话，你务必要控制好你的持股成本，不要想说啊，我今天看到什么股票涨，我就想去追。那你一追哦，很难保你不会追在相对高档去哦，因为毕竟美股现在还是一个比较弱势的一个格局哦。那个股方面也是如此哦。我们不要讲别的，我们就讲我们手中之前跟大家聊过的，像6715这一档股票，对不对？早盘呢一度开高上来，最高点来到175块钱，创新高啦。但你想想看哦，如果你是创新高跑去追的，有没有棒下来拍谁？最后收在哪里？168块。你光这样一来一回，你的价差至少差了将近快5%。那我们今天早上呢，已经先获利调节一半的持股啦。我先把赚的钱放一半在口袋里面。那为什么我们要卖股票？理由很简单嘛，当你乖离太大的时候，它一定会来做收敛。过去的历史经验呢，都有给我们一些警告嘛，对不对？它都有一个历史案例可以去做追寻啦。所以当我的股价呢已经来到相对高档区，我看的是什么？我要怎么卖股票？我要怎么去做调节的动作？那当然，你可以看到昨天啊，有很多那种市场上的专家，甚至叫大佬级的人物，对不对？他们就开始跟你讲啊，我要送你标股，我要告诉你什么股票会涨，然后送的就是谁？就是嘉基啊。那你看，他们昨天一送，为什么要送他？因为昨天涨停嘛。昨天涨停，如果你今天开高下去追，你也赚不到钱啊，对不对？甚至呢，没赚到钱就算了，因为追价的关系还套在相对高档区啊。那我们的操作是怎样？我在低档的时候，我就预告的这一档股票我要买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在买点在哪里？138块钱左右啊。我也不是买在最低点啊，可是我是买在一个相对可以赚钱的地方。当你的买点是对的，3月17号亮灯涨停创新高，3月20号再涨 7% 创新高，3月22号再来亮灯涨停第二根创新高上来嘛。所以从原本的3月16号我告诉大家说，这个股票你不会想买，可是我们要下去做进场。理由在哪里？金流比嘛。金流比从760跳升到138，周转率也拉升到 7%。 那这么多的资金偷偷去做布局，强势股拉回站在买方，那你的买点是对的。第一天亮灯涨停板，第二天再创一个新高，两天涨幅 17%， 第五天上来到昨天为止再来亮灯涨停板的时候，涨幅已经高达 25% 了。那你低档有买的，你现在呢？你只考虑到一个问题而已嘛，这支股票会不会赚多少啊？这一档股票我到底要赚多少钱的问题啊？但是如果反过来吼，那些老一辈的专家，他们都习惯怎样？股票没去都买买嘛，等到涨停板的时候才叫会员去追，有没有？那每天都是追追追追追追，讲实在的啦，如果你刚好追在昨天涨停，今天开高没有出，棒一根下来，拍谁啊？套了啦，又套在上面了啦。那你每一次都这样套牢、套牢、套牢，我讲实在的，行情涨100多点，结果你的股票在套，那种心情上面是感觉怎么样？起摩几杯烟啊？啊，明明就是大行情，明明就很好很好的一个机会点，为什么会没赚到钱？
明明指数就涨了100多点，为什么买的股票还会套？因为买点不对嘛。当大家恐慌的时候不出手，等到大家都已经开始乐观的时候，才来一直追股票。那你一追一追，每次追追高杀低，追高杀低，恭喜在被探底吼，还更加困难，那样真的比较困难。所以我说，我在操作上来讲，我必须要带领会员买在相对低档的位置。我不要说绝对的低点，可是呢，你想想看，如果你当时跟着我买加基，你是不是可以赚到钱？你是不是可以用最低的风险去换取最大的一个报酬？那能够市场上面能够做到这样子的，我讲实在的，魔鬼耶，真的没有几个人能办得到啊。那我能够办得到，是因为我花了很多很多的时间来去研究啊，来去研究说一档标股它形成的主因是什么，它为什么可以是一档标股啊？当然，这十几年的研究，它也不是一天两天就出来的，它是在十几年当中，我一直不断的去改良，不断的去改变，不断的去调整。最后终于让我找到了，原来股票市场上面标股的成型，就是它有这个基因存在嘛。当你有这个标股基因存在的时候呢，你在低档区你看到的这一档股票，它有这个标股基因，你买下去啊，用最小的风险居然取得最大的报酬。所以我的加基就是这样来的，我不是设杯标设来的，我也没有随便跟你讲四个号码两个字，有没有？啊，有起的就讲，这是我的股票，没有啊。昨天涨停板我也叫你不要追啊，因为我们的成本差别太大了嘛。我买在这个位阶点上面，恭喜哉啦！你想想看，我是不是向下空间有限，反转空间很大？那当时在跌的时候，我也跟大家讲啊，我说这里就是已经有人偷买，今天机会来的时候，有人赔了两成，就等于我未来有两成的价差可以赚。后面是验证给你看，我们真的赚了超过两成的幅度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我今天再给你一次机会的时候，我再问问看大家，同样都是加基，你讲这个所在你看得到一不起不？你有办法判断出这档股票它要涨吗？没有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因为人性啊，因为你被过去的那种技术分析的理论给束缚住了、啊。你们总是大家都认为说啊，我一定要看到股价涨了，那个股票才会再涨。错了，那个已经是过去的做法了。现在新的时代，我们要有新的改变，我们要有调整嘛，对不对？那你说加基，说实在的啊，我这个股票也是从其他的股票赚钱之后呢换过来的啊，对不对？那我加基是从哪一档股票换？当时也很明确的跟大家讲，我就是从益泰这一档股票，有没有？当时我在买益泰的时候，107块钱，同样的模式再一次复制，金流比从300跳升到70，量大高点不是最高点，强势股拉回，站在买方。按、啊、你说，指数跌了139点，恭喜哉啦！你无我口讯，你敢买无？但洪老师身经百战，所以我知道一件事情。买股票就是要买在恐慌的时候，买股票就是要买别人不知道的东西。所以呢，当你买在那种相对低档区，你的向下空间有限的时候，后面呢你才有大获利可以赚，对不对？所以1月13号先涨个7%，送给大家尝个甜头。然后呢，到2月7号的时候亮灯涨停板创新高，这样子上来来到 127.5 元，我说后面还会再涨。理由很简单，如果主力大户他们这么样的花了这么多的心思去洗盘，绝对不会要这个两成而已。所以呢，确实后面再往上创新高，来到143.5元。3月1号我在做加码布局，有没有？到3月6号的时候涨到151块钱，几支股票从107块涨到151块，安尼起偌济？起码差不多要四成呢，涨了也快40%的幅度啊。但是同学，我问问看大家，如果说以这档股票的走势来看，你到151块钱的时候，你会不会觉得说啊，这档股票突破上来了，我要下去买它？你就以前的技术分析理论来讲，确实是如此哦，因为它创新高了嘛，上档没有压力，所以你要在那个地方去买。但洪老师选择什么？获利了结，全数出清，一张不留嘛，我全部都没留啊。
甚至有新进的同学进来，因为买的这一档股票赚钱，我也跟他讲啊，该卖的时间你就跟着我卖，所以我们全部把它出掉嘛。我们全部出掉之后，我们才有新的资金再去做布局啊。那你回头去想哦，如果你这档股票你没出，拍谁棒下来剩多少？哎，明明指数涨了100多点，最近大盘在创新高，就这档股票咧，它不动了嘛。那我就把资金移过去，再从加基再赚啊。就是一档股票接着一档来啊。那同样的，我的模式都没有改变，只是股票呢，它变了嘛，标的变而已啊。所以你们回过头去想，很多市场上的专家一定是六七种物件的，他一定告诉你，哇，我要追强势股，对不对？那你一追呢？讲实在的啊，你说没有赚到就算了嘛，后面还赔钱，这就难过了，对不对？那就干扣啊嘛。所以有人带你取走价差，有人让你住进套房，这个差异别在哪边？就是在于说，你有没有办法在低档区去找到一档会涨的股票？那你要做到这一点，就是要走在趋势的前面，不只要顺势而为而已。那你能够做到这个，走在趋势之前，我告诉你，台北股票市场就是你的提款机，它就能够让你怎样取得长期稳健的报酬率嘛。所以，我们从过去的案例里面来说，我们真的创造出非常多令人亮眼、令人惊讶的一个绩效，对不对？而且，我们不止在个股方面，甚至在胜率方面，我们都非常非常的，我们都可以讲非常的骄傲啦。但这些都不是凭空而来的，都是我们花时间去努力去研究所得来的一个成果。那你认为这种成果它价值多少钱？所以我说，我们今天把一些个股我们做了获利了结，甚至呢把资金抽回来，抽回来不是看坏行情，而是说我们要怎样乐观谨慎、稳中求胜。我准备好下一支的标的，等待时机，我们要下去做布局。那什么样的标的？待会广告回来继续分析。诚通投顾三大保证：第一保证，正派经营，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坐手勾结坑杀散户；第二保证，诚信为本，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；第三保证，带进一定带出，精选持股，持股集中，保证带进一定带出。诚通投顾拥有股票期货双证照，带您领先洞悉市场，稳健获利，无往不利。诚通投顾值得托付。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大家好，欢迎回到股市梦想家的节目现场，我是孟晨。那刚刚跟大家聊哦，就是我们在加基上的一个操作，还有在义泰上的一个操作哦。那我们千万不能够因为指数的大涨，就忘记了你持股上的一个风险哦。所以不论在进场或者是出场的时候，一定要先做好一些规划，一定要有一些策略哦。因为我认为哦，就整个美国银行业的风险，它并没有完全的结束掉哦，它还没有完全结束哦。我上次呢在矽谷银行破产的时候，我做了这张图给大家，对不对？我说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主因嘛，那你要了解这个破产的主因在哪边，你才会知道这个问题到底解决了没有。那导播帮我拉近到这里，其实哦，矽谷银行真正会破产的主因，就是因为联准会它快速升息，导致债券市场的价格大跌。那你现在呢？银行它拿到钱之后啊，它要去做一些投资嘛，不然它怎么给它的存户钱呢？对不对？它怎么给它的存户利息呢？那这种投资方式其实有很多啊，它可以去做高风险的投资，比如像说做选择权啊，或者是呢把它拿去做放贷啊，这样子的方式嘛。但是呢，矽谷银行它是选择一个比较保守的，就是我拿去买美国的政府公债，
啊，结果买美国政府公债，居然还会怎样？还会输到破产？哎，那你就知道这个问题有多大。那我相信绝对不会只有矽谷银行一家，这潜在的吼几千家的银行里面肯定都还有。那因为现在联准会它还在升息嘛，它还在升息，价格债券价格的市场的那个价格还会继续下滑。那你还在继续下滑的时候，是不是类似矽谷银行的问题点它就会持续的出现？所以我们不能够把这一件事情给忽视掉，绝对不能忽视掉。那你在这种这么震荡的行情里面，你就是要怎样？你就要非常的谨慎，就如同我之前一直讲的，我们要乐观谨慎，我们要稳中求胜，该避开的风险我们要避开，该取得的利润我们也要拿。那你一定要按照节奏来去做执行，不要想说哇我要去追股票，把那些股票干得较强，啊你就进去溜。但是呢，你要了解。成本不一样，你所得到的结果就不相同。同样都是加基，我们138块钱买的可以赚很多钱，但是你在170块钱以上买的，拍谁？你恶谈啊，真的就比较难了。当然，我过去也示范过很多案例，对不对？比如像说3207这一档啊，药圣有没有？当时我在买的时候，股价才50出头而已，对不对？当时都50几块钱啊。那这个位阶点上面不会有人跟你讲，可是洪老师就买在这里。当你的买点是对的，向下空间有限，后面棒上来这样涨了40%，几支股票安尼屁股上来涨了40%的幅度呢？啊，你想看吗？我都已经股价涨40%了，反过来很多市场上的专家都追在这个尖尖高高的位置，对不对？当你追在这个位置点上面的时候呢，我们把股票出清，出清之后准备换股，那这档股票它反而不动了嘛？他反而就没动了，这个道理很简单啊。我的股价涨到一个相对高档区，你说我要再涨一倍的压力，它就出现了。我买50块钱涨一倍，只要涨到100；我买80块钱涨一倍，它要涨到160。那你想想看，哪一个比较容易？当然是50块钱的比较容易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当你知道说我已经来到相对高档区，我要怎么做？持股出清啊。把钱收回来，找下一档股票来去做布局啊！所以我说下一个机会点就在这个地方发生嘛。当时3月13号的时候，我们在买红旭，那指数呢跌了139点，哎，这档股票也是重挫哦，跌了7%下来哦。啊，跌了7%下来，洪老师下去买，当你的买点是对的，3月15号不就一样亮灯涨停板创新高上去了嘛，对不对？当时创新高上去，大家就觉得很惊讶啊，哎。因为大家都还在那种矽谷银行的恐慌当中，那一点点探底啊。当你股价开始创新高上来，甚至3月17号创新高上去，量大高点这样突破上来，哎，探底啊，对不？就赚钱了、啊。那你当时如果把你要剩的资金你换到红旭上面，是不是又一档？哎，又是赚两成的股票，又是一档涨两成的股票出来了。那如果同样的时间，你把一直把它，同样你又一直把它放在药圣里面，有没有？哎、欸，它就没有办法让你赚钱嘛。这就是差异别啊，两方面开始怎样，资金开始移动了，它开始出现一些改变。那我也认为哦，同样的股票里面，像我们买在这个位阶，有没有？哎、欸，强势股拉回站在买方，那你的买点是对的，放上去有没有就开始赚钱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当你同样的你用追价的方式去追这一档股票，最近其实也还好哦，只是高档震荡而已哦，量缩回档，后面都还会继续涨哦。可是呢，你因为追价的关系，你都没掉啊，你就开始怀疑了。当你那种小剧场开始出现哦，一大堆有的没的声音出来，我告诉你，再好的股票你都抱不住了。啊，但是呢，就洪老师的角度来讲，我只是要思考我要赚多少钱的问题啊，对不对？他们探寡在情的问题啊，那既然现在成本拉开了，赚钱的股票不要急着卖，赔钱的股票你要跑得很快，这才叫做真正的操作重点。当你可以理解这样子的道理的时候，我相信你在股票市场里面你会进化到下一个层级，这是完全不一样的感觉。那我们当然已经进化到那个境界，所以呢，有些东西我讲实在的，内容有点深，可是当你了解之后，你会很感谢我，你会真的非常感谢我。所以我说这种模式，重点呢，
你要把你的模式再复制再复制，股票它会变，可是方法不会改变。你可以做到嘉基，你可以做到义泰，你可以做到药盛，你可以做到鸿旭，这其实都是有什么有公式有方法的、啊。甚至我跟大家讲这一档股票的时候，昨天我是跟大家谈这一支三叉叉叉，对不对？我说这一档股票是不是跟鸿旭很像？量大高点不是最高点，我说这个回来你要站在买方来去做布局啊。那我昨天没有开牌，我今天开给你看啊。这档股票叫3178的公准嘛，对不对？我说这个量大高点未来会突破上去，对不对？强势股要拉回站在买方。但是呢，讲实在的，你在买的时候股价是跌的啊，对不对？我在买的时候股价是下来的啊。3月20号那一天呢、啊，扣讯为证，会员为证，走势图都拿来当做证明，我都攻跌淘金啊。那你想想看哦，这一家公司今天攻准盘中今天棒上去，攻上亮灯涨停，那我们早就已经都在赚钱了啦，恭喜宅，从我买进去的那一刻就已经开始在赚钱，今天棒上去攻上涨停板了。那攻上涨停板，我们也今天把它全部获利了结，我没有把它卖在最高点，因为涨停守不住，我们自然把资金抽回来。但你把资金抽回来，就是为了要做什么？做有效率的运用嘛。那我的买点就是这样啊，当时它在没有涨的时候，有没有？这里已经看到有人进场布局，量大高点不是最高点，强势股拉回买在这个位阶。当你的买点是对的，向下空间有限，后面你只是要想什么？想赚多少钱的问题啊。几支股票，几支股票来嘛，一档股票一档股票来做啊。那你每一次都是这样子的操作模式，低买高卖，低买高卖，你都是用小赔去换取大获利。你想想看，就股票做股票是不是觉得很开心？你是不是觉得心情愉快，而且没有压力？这就是我想要带给大家的啊。所以为什么我会一直强调说，我们要买股票要买在相对低档区。但是你要买的一定要具备标股基因，因为只有具备标股基因的股票，它才会怎样？它才会成为一档标股嘛，对不对？如果它没有标股基因，你去奢望它成为一档标股，那就是痴人说梦话啊！我都已经没有这个基因存在了，你要我怎么成为那个标股嘞？我就没有这个能力，我当然没办法做到这一件事情嘛。所以一定要把标股基因弄透。弄熟弄通，你才会了解哦。原来洪老师买股票，伊是用那一档低价点，找到迄种接标的股票。为什么我买的股票可以涨两成、涨三成、涨四成？可是呢，同样的，你在买股票的时候，为什么你的股价都不会动？不要说你，很多市场上的专家都一样。比如当时被动元件在涨的时候，不是很多人告诉你华新科吗？对不对？那你现在想想看，你追在这个高点上面，到现在为止，你有办法解套吗？难嘛，对不对？包括呢，6123的这个联茂也是啊，对不对？6213的这个联茂啊，你想想看啊，当时你追在这个高点，它没有标股基因，你到现在为止，你还在等解套嘛？我也不是说这些股票不好，我只是说，你可以去做一些调整跟改变，把一些比较温吞的股票去换成未来的机会。当你每一次都习惯了这样操作的模式之后，你会知道说，其实做股票就是要做那种底部会涨的。但是呢，你也不用去追股票，强势股拉回站在买方去做布局就好了。所以呢，我今天把这个公主卖掉之后，其实我们现在再来布局这档标的。这个我也是看很久了哦。量大高点不是最高点，我说未来它会越过去，对不对？金牛比从1400跳升到150，周转率呢拉升到5%，量缩底部形态完成，再一次的量缩回档嘞，月均线还是上扬的，强势股拉回站在买方，所以我都准备好了，就看你自己要不要而已。所以操作，你有任何的问题，我都希望你直接跟上脚步来，因为行情不会等你。但是呢，风险上面你也要顾好。如果不懂得顾风险，不懂得去怎么在低档寻找标股的，我都欢迎你广告时间拨通电话。这是洪老师的频道，记得扫一下这个 QR code， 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把小铃铛摇起来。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，预祝大家操作顺利，我们明天再会，拜拜。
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